Come on. So they had them apple bottom jean boots with the fur. 你好，我今天午餐要去 Monte Vista 来买一些薯条，因为 Monte Vista 的薯条好吃极了，所以我就决定录一段影片放在 YouTube 上来告诉你们 Monte Vista 的薯条多么好吃。所以呢，我就现在去买一些薯条吧。你要买什么？我要买一些很好吃的薯条。对不起，我们没有卖薯条。你们买一些 tater tots 吗？什么 ？Tater tots？你们为什么不卖薯条了呢？大家都太胖了，我们决定把薯条拿走了。不是我的错。什么？薯条没有了？为什么没有薯条？薯条为什么一定要有薯条？薯条为什么 ？No， 我一定要我的薯条。No。